接着我们第二步骤呢，要来快速设定我们的场景的背景，还有音效。那我们要如何做呢？这边我们要用一个比较高阶的技巧哦，就是说，虽然我们架构是基础的，但是我们应用的技巧呢，会慢慢的提升大家的一个能力哈。那这边呢，我们使用了一个新增变数呢，来让我的场景跟我的变数是能够呼应的。所以我们这边设置了一个场景的变数。好，变数设定好之后呢，我们再回到事件，记得哦，我们的程式是写在舞台区这边哦，这个是角色区的程式。我的角色看到右下角这边，我的角色是有呈现蓝色的状态。那当我把滑鼠键移到舞台区，你会看到舞台区变成蓝色的哦。那这时候表示我在编辑舞台区的程式。那首先呢，我们来使用绿旗被点击的时候，我们就广播讯息，一样设置一个场景一，场景一的一个广播讯息。好，那我们就会再去马上设计一个，当我收到场景一的一个讯息的时候，我要做什么事情哦？这个有点像喊口令，老师下指令，同学要做反应，对不对？那这个绿旗就发号施令说广播场景一，所以同学听到场景一的时候要怎么做？那我们把连续动作都完成，场景一、场景二跟场景三都把它设计出来。好，那这是广播讯息，怎么跟我的变数产生结合呢？我们就在这边回到我们的变数的指令，这边有没有看到变数场景设为一？也就是说，在场景一的时候，我的变数是一；场景二的时候，我的场景变数是二。当收到场景三的时候，我的场景的变数就是三。这时候可以将它做一个同步，也就是说，广播讯息跟我的变数场景是一样的一个同步指令哈。这个是有点像程式没办法做到，但是我们透过一个简易的方式来做处理。好，那接下来场景固定了，我的背景呢？背景刚刚我们有挑了3个背景，分别是这个灯，还有爱心，还有我预计要做游戏画面的一个背景哈。那这时候该怎么做呢？我们就回到外观紫色的这个地方。第一个场景呢，我是开头，所以呢，我要使用第一个有一个灯泡的这个 light。第二个部分我要用爱心的这个图案，就选这个 heart。那第3个部分呢，我要换成这个游戏画面呢，我就换成这个 blue sky 的画面。好，那通常我们在做背景的设定呢，除了背景，我们都会设计音效，所以这时候我们也快速来加3个音效。那这个老师已经都选好了在有循环的这个部分，我们看最上面这个类别，循环的类别，首先第一个我要选这个当然，你如果还没有选好，你就是稍微可以试听一下试听一下。好，那第2个音效呢，我们就要挑这个当然你也可以试听一下试听一下。好，那再来第3个呢，我们要来找一个比较适合在游戏状态的时候的音乐那我们有一个 video game 的音乐好，那这3个音效我选好之后呢，我就回到程式里面在这个比较偏橘红，紫红色桃红色这个部分video game 这个是游戏的音乐我就把它拉下来。那这个次数的部分呢，我们可以晚一点再来做设定，因为有的时候我们播放1次就好，有些时候我们希望它播放2次好，那我们就快速的把这3个场景1、场景2、场景3的这个
背景还有音乐都做一个设定，